好，来关心国际新闻。泰国曼谷在七号爆发了大规模的示威，满街的烟雾弥漫，火光四起，军警出动的催泪弹还有喷水车驱散民众，但是有许多的示威者不肯离场，他们要总理帕拉育下台，因为最近的疫情蔓延，人民生计不保，但是政府防疫不力，引爆了民众的怒火。警方拼命发射催泪弹和塑胶子弹，民众也不甘示弱，乱丢石块甚至汽油弹。曼谷街头七号宛如战场，抗议民众不肯退散，警方加派喷水车发射强力水柱。即使示威民众全变成落汤鸡，他们仍继续朝警方乱丢石头。泰国的反军政府示威最近进入一周年纪念，各地示威再次集结，除了民众对军政府积怨很深外，泰国疫情大爆发也引爆民怨。从四号开始，泰国已经连续多日每日新增确诊都超过20,000人，疫情蔓延也使得限制令从13省扩大到29省，旅游禁令严重打击泰国的经济命脉，疫苗短缺也让民众怨声载道。泰国为了让旅游业活下去，从7月1号起开放已经有70%人口打过疫苗的普吉岛给打过疫苗的旅客，但除了普吉岛之外，泰国几乎快全国封锁，旅客待完普吉岛后也无处可去，防疫失控，经济萎缩，再加上反政府示威运动又卷土重来，泰国皇室和军政府将关关难过。记者何瑞珠综合报道。